五种围巾技法不仅阳气好上手，还能当衣服穿。走，一连帽斗篷法，围巾展开披在头上，前面两个脚系在一起拉紧，绕一圈套到脖子上，帽口拉松。好看的连帽斗篷不仅温暖时尚，还可以直接当件衣服穿，后面的效果也好看。配件大衣，系起大衣的腰带气质有范儿，再冷的冷风也不怕，而且减龄时髦。第二种马甲围巾法，围巾的两个脚接到一起搭到脖子上，前面的围巾拿出均匀的褶度，同样套到脖子上，哥哥们分别从左右两侧穿过来，整理一下，翻出个围巾领，时髦的马甲围巾就好了。也可以把两边的围巾拽下来，直接变成一款马甲披肩，这样的话技法不仅前面好看，后面也好看。第三种围巾交叉法，天气越来越凉，围巾和西服的搭配又韩范又温暖，围巾搭到脖子上绕一圈，里边呢拽出来一点，手穿过来，另一边的话直接穿过去，调整一下，简单的围巾交叉法，休闲又好搭。第四种，把衣服的扣子扣起来，围巾一长一短，长边打开绕到脖子上，拽着一个角塞到侧边，好看的三角围巾法，不仅抗风，而且把外套增加了一定的厚度。第五种，减龄蝴蝶结，长边压住短边打个结，长边再绕过来，从中间的围巾穿过去，调整一下，减龄的蝴蝶结，乖巧显灵巧。同样也可以把围巾随意的披在肩上，凹个造型，很有氛围感。